的一个雕像，就是当年的一个多党派，哎，多党派群英雕像。然后最近的就是我们盖的毛主席，我们党的领袖，再者就是我们盖的周总理。然后他旁边的话，就是一些我们一些民主党派的一些领导，他们在共商一些，就是国家大事嘛。然后跟着我们现在走的话，还能看到这边有一些，为了就是一些创业嘛，风雨同舟，共商国事，就是根据这个调调来了。然后上面还写了一些，就是我们党在20世纪40年代的一些历史文献。我们等一下可以给特写看一下这些部分。现在我们方这的话，或者是中国民主同盟邦纪念碑的一个纪念碑点，然后上面写的日期是1941年3月19号。可以看一下，这边也算是重庆一个机关要位吧。他从上个世纪30年40年代到现在，都还算是一个重庆的一个比较政府机关比较重视的一个地方，可以看一下。少奇，刘主席，然后就是朱老总、毛主席、宋庆龄女士、李济深先生和张澜、高刚。张澜的话是一个民主党派的一个领袖，可能苏轼历史这块的话，应该对张澜的话还是很了解的。然后这边的话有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的第一届的一个全体纪念刊，可以特写一下。